抖音。嘿，兄弟，我们好久不见，你在哪里？我在你身后，为你布置一片天空。告别我的爱 ，I never say goodbye。告别我的高中 ，I want a new life。告别那些你靠成功和失败，告别那个起早贪黑的时代。抖音。大摇大摆飘在人海，随着心情放肆嗨，别服输，跟着脚步，要爱你就来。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在起起伏。抖音。三年，1104天，我完成了教辅书87本，消灭了超过5000张试卷。6月8号下午考完试，我的高三就算结束了吧。也许你会借着毕业的理由去拥抱一下喜欢的人，感叹高中三年真的好短。我们都是在毕业的时候才爱上学校的。我们都是在快要结束的时候才想好好开始的。我们都发现所有人都和往常一样，考完回家以为明天还见得到，后来才发现毕业那天没有欢呼，没有撕书，没有眼泪，没有告别，那些场景只存在于电影里。单枪匹马你别怕，一腔不勇又如何，以后的路你可以哭，但不能怂。抖音。3、2、1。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忽远又忽近，你明明不在我身边，我却觉得很近。啊，有一种感觉我想说明，我心里的秘密是你给的甜蜜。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一点点靠近，是不是你对我也有一种特殊感情？啊，抖音。